这只浪琴好像有催眠的效果，看一会儿我就头晕眼花了。因为没有钢带款，表主自己配了一条名将的钢带。买这种专业测速表，如果不是为了把玩，就毫无意义了。这不翻车了吧？计时大秒针都给玩掉了。在电子产品并不发达的年代，人们需要依靠测速功能来计算马儿跑得有多快。可是放到今天，我实在想不出什么情况下才用得上它。青花瓷质感的白色漆盘，满满的中国风。常见的计时机芯有2种，一种是凸轮计时，最典型的就是7750机芯；另一种是柱状轮计时，比如劳力士的4130，还有 FP 的1185机芯。而 ETA 为浪琴打造的这枚688机芯，可以说是性价比最高的柱状轮计时机芯了。说了这么多，该拿去拆、洗白白了。机芯已经保养好了，现在要把计时大秒针收紧，防止以后再次脱落。测完走时防水，这只表的保养工作也就完工了。搞定！预备备，跑！